现在我们在拍 Meixin Chef， 然后在我的身边有大家好。自我介绍一下，在拍这个 Magic Chef， 然后 Stella， 戏名叫小西，我的戏名叫 Jolene。我是 Ray 的经纪人。那你们知道 Ray 是谁吗 ？Ray 是谁？我的戏里面的男朋友。梦中情人，你的梦中情人。Yeah, 我这个就是 Ray 是徐斌，很帅。其实我很早就认识徐斌了。真的吗？我们是一起比赛的。我们是2017年参加那个校园 Superstar。啊，徐斌是校园 superstar， 我们是第二届的。OK， 徐斌是第二届的。对，然后他怎么样？什么时候出局的？不好说，你们自己去看。现在在准备发片，OK， 发片我们要多多支持。谢谢。然后你专辑里面有几首歌？目前是六七首。六七首啊。我跟你说，下次我拿一个东西来放着，因为我手很酸。六七首是吗？好，现在在录吗？还是录好了？我们现在选好歌了，然后准备要去录。Okay, 预计几时发？10月。很快耶，还有5个。嗨，帅哥。Hello， 你干嘛？你该去哪里？啊？你该去哪里？拍戏就是要花很多时间等待，现在轮到我们了，轮到我们要上场了。看外面那些人聊得那么起劲，啊，聊啊聊，聊啊聊，啊，真可怜晒太阳，哈哈哈，真可怜晒太阳。苏倩姐姐在这里，我们在里面也好不到哪里去，也是很闷。可是应该比他们好，因为他们在晒太阳。哈 ！Oh my god！ 不要再拍 vlog 了。哎，要吹风。来拍一下鼻孔，鼻孔，鼻孔，鼻孔。拍到。一个这里，这里，下一个这里。你要吹，可是你风不可以在镜头前面。来，再一次。要那种 Beyonce 的感觉，看演唱会们。Yes, that's right。来。Sorry。Sad, I am so sorry. 我在那边自嗨，他们在那边，然后准备要拍戏。I'm so sorry. 也很热，天气很热，太热了。呀，要这样子啊！哇，溜。我想跟陈楠来。谢谢大家。Thank you. Jane， 啊，你好，顺便吹自己啊 ，Jane。Geraldine， 自己吹。当我拍戏的时候，所以做很无聊的事情，像我呢会自己跟自己说话，这是很平常的事情。So， 现在我要准备拍戏了，再见。其实，志成大哥就是这样的。是吗？刚刚Stella也在唱。其实，在我们休息的时候是非常的很累。回去该你做的方式。然后我做的方式是这样子。然后哎，你刚来呢？应该是这样的。志成大哥是，我也说，你今天吃饭了没有啊？他无聊的时候是这样子是吗？我们在等待的当然就是这么随性，特别的随性。这沙发特别好坐。对，我们要拍最后一场戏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回家休息，好话讲天。OK 的是我讲的，他现在 OK 用我讲规矩。来讲讲。他讲这种额头是我最喜欢的额头，很饱满，很美。然后他说这种人很聪明，要小心一点。你不是要回家吗？你早点回嘛，不是吗？对，我要回家。对啊，我们现在努力了。我们是同一层。sorry， 我是经纪人，我们要赶快，我们要开始了，开始拍摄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OK， 我们加油努力，拍完了之后就可以回家。今天已经结束拍摄，我会在 Magic Chef 的第10跟11集出现，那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多收看 Magic Chef Togger 的戏。来，刚才你要问什么问题？刚才玩开关游戏嘛，对不对？我不想玩开关游戏，开关游戏太难了，我是没有
我是一个没有头脑的人，所以我怕我没有。哦，那这个牛的更困难，你完全没办法驾驭。真的吗？牛的更难。可能我牛的我就开窍呢。牛的话是你有一个小的牧场，那这个牧场呢里头有很多只牛，那有一天呢，主人要把闸门打开。Okay. 放牛出去吃草， okay. 然后牛就很开心，出去放风了嘛，然后就哞。请问有几只牛？哎，讲哞多几次？哞多几次？哞。哦，那这只门打开之后，哦，有几只？一只。几只？三只。Oh my god！ 对，三只。为什么？不就磨一次吗？我跟你说很难，这比开关还要难，那个逻辑。